要教你一款小朋友也非常喜欢的蘸酱。那今天比较不一样的是呢，我在台湾南投的地方发现了一款很特别的蜂蜜，就是惠蓀森林蜜。那为什么会特别选择森林蜜呢？因为我们今天要做的是蜂蜜芥末酱。森林蜜它本身里面含有一股非常香的花香，所以放在我们的芥末酱里面呢，可以为我们的蜂蜜芥末酱加分哦。首先，我们先把黄芥末酱倒入美乃滋中，接着倒入芥末籽酱，再来，我们再把我们今天特地准备的惠蓀森林蜜倒到里面，充分的将它均匀搅拌。惠蓀森林蜜来自于南投无毒无污染的高山环境，气味相当高雅，用来为芥末酱提味是非常适合的一款蜂蜜。最后再加一点柠檬汁。全部的酱搅拌均匀之后，我们的蜂蜜芥末酱就已经算是完成一半咯。接下来我们必须要把它放到冰箱里面冷藏，等到要吃的时候再拿出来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冷藏之后的蜂蜜芥末酱就完成咯。这样的芥末酱，不管你是要沾吐司，或者是沙拉，或者是沾鸡肉，都非常的好用，在家不妨试试看吧。